觉自己又活过来了。我飞越想念得到幸福，有爱丁堡来守护，把爱变成那里的宝物，从此爱就坚固。Hello， 大家早呀！这是我今天的 OOTD， 整个还是一个非常少女的感觉，打扮的美美的去上班。好想见你的冬天，我竟飞越了网路，降落古堡拥抱你，忘了零下几度。你住的小屋，亲眼目睹激动的山谷，月光的小路不在地图，变得好想读。那一幕，风节拍在钟里当中亲吻我。另一幕，空荡教堂里头婚礼美小度，我在。有爱丁堡来守护，把爱变成那里的宝物，从此爱就坚固。剧院很古屋，又超酷，写着这爱我们会同步。爱的城堡，我想要居住，你要给我幸福。结束了，回家。现在晚上这个小风还挺凉快的。还有一个牛角是吧？就这2个吧。把爱交清楚。那一幕，我们第一次牵着手过马路。另一幕，日落彩虹下约定着下一步。我在